单泥火山喷发的时候都会吸引民众朝圣，但是喷发之后干掉的泥浆民众要自己清理非常的困扰。有居民说单是两次喷发自行请机具清运恢复家园就花了快10万元，这笔钱也不知道该找谁讨，而且这些土方还不能乱丢，否则可能触法，只能够先堆置，变成了一座小型金字塔。不夸张，黑泥堆出一座小型金字塔，甚至在沟边变一道墙，而这些干掉的泥浆就从这里来。泥火山喷发变另类困扰。外面的这土吼两边啊，我请山牛啊这当地来。都开要到10万啦！今年4月，泥火山又喷发，长达12个小时才停止，场面是壮观，但大量的泥浆涌向马路，更灌进庙里，厚厚黑泥盖过小腿，庙里庙外全遭殃。当时还是急征义工才顺利清理。表拢歹呀，这拢啊无洗啊！没有固定，所以说喷到谁就自认倒霉。万丹泥火山不定期喷发，会在哪里也无法掌握。喷发后，周边的环境得清理，泥浆也曾流入农田，造成稻作损害。废土得自己清，却不能乱丢，居民含苦。发生之后，我们就会立即牵办。报灾害准备金。泥火山喷发造成的农作损害，农业处都有天然灾害补助，虽曾规划观光，但因为喷发不固定，执行上有困难。只是每回喷发光清理花的金钱心力，也让在地居民心很累。记者苏世伟，屏东报道。